那么现在我就带你们面见神皇尊上，他想必已经在等你们了。神君王脸上带着淡淡的笑容，滑落之际，三大君王的身上一股恐怖的玄妙神力瞬间弥漫而开，他们的双手在挥舞间，空气中的粒子仿佛被无形的力量牵引，开始扭曲震荡。随着他们大道神力的运转加深，一丝丝裂缝在众人的眼前开始逐渐的形成，渐渐扩大，最终化作一扇由光芒交织而成的一道门户。这扇门户中散发着令人窒息的威压，仿佛连时间和空间都要在其面前臣服。而这扇门的背后，应该就是连通着神皇尊上的所在之地。三大君王将这扇门开启之后，然后看着萧炎、灵动、沐尘他们说道：进入这扇门后，就能够直接抵达神皇尊上的大皇宫。萧炎、灵动、沐尘、花仙子、云韵以及内塔之主和10大神长老们都站在那扇门前，目光散发着无比的坚定之色，然后点点头，没有不带任何的犹豫，率先踏入在了这扇门中。他们一个接着一个地跨入这扇门，他们的身影在进入门后被其中的光芒给笼罩，身影瞬间消失不见。三大君王也是立刻跟了上去，为他们指引。随着他们一众人的进入，这扇门也渐渐的闭合，那股强大的大道神力也随即消散，只留下神脉会广场上那位绝美神脉师，他的脸上露出难以置信的表情，他有些愣愣地望着空无一人的广场，喃喃自语：神皇尊上竟然亲自面见这些人，这等荣耀还真是前所未见。他的声音中充满了对神皇尊上的敬畏。与此同时，萧炎、灵动、沐尘他们已经在踏入那扇门后的空间裂缝中开始了急速的穿梭。这里没有光，只有幽深的黑暗和不断扭曲的空间，毕竟在这神州皇国之中，它的天地辽阔，想要以最快的速度抵达皇国的大皇宫，就必须使用这类空间穿梭，不然仅凭飞行的话，恐怕需要1天时间。这就是皇国的浩瀚之国，虽然是一道皇国势力，但是其势力范围比起神州中任何一道势力都要大很多很多。不知过了多久，一道微弱的光芒出现在萧炎他们的视线中，那光芒逐渐变得耀眼，直至他们穿越出了这道空间裂缝的尽头。随着光芒的消散，他们的身影已经出现在了全新的一方天地世界中。在他们睁开眼眸的那一刻，便是看到了一座豪华宏伟的大宫殿之前。眼前的景象让呼吸凝滞，一座巍峨壮丽的大宫殿，它似乎与天地同寿，与日月共辉。殿宇之巅，龙凤舞翔，金碧交辉，璀璨夺目，犹如神将倚天之金，地之华铸就的无价瑰宝。大宫殿之前，广阔的广场铺着光滑的青石板，每当朝阳初升，阳光洒落，整个广场如镜面般反射出温暖的光泽，并且还能够无形间汇聚天地所有的能量。萧炎他们穿过广场，一步步接近宫殿，他们的目光不由自主地被那高耸的宫门吸引，门上镌刻着复杂的纹路，每一笔一画都流露着古老的力量。在这座大宫殿的阴影下，他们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压迫之感，而且这座大宫殿的周围散发出一道道金色神光，如同一双双无形的眼睛，注视着每一个踏入此地的神灵。在大宫殿的四周，黄龙雕像镇守，神态各异，栩栩如生，仿佛随时会跃然而出。两旁还有长长的廊柱排列得整整齐齐，如同一支永不疲倦的仪仗队，迎接着来自四面八方的贵客。他们抬头仰望，只觉得自己的目光无法穿透这座宫殿中散发出来的金色神光，只能感受到从大宫殿中散发出的一股神圣威严。而且在大宫殿之上，似乎有着无形的规则之光在闪烁，那是造化主神的规则之力，是掌控这方世界的恐怖力量。这股恐怖的力量以一种无形的压力笼罩着他们，好强大的能量。这里的能量应该便是那位神皇尊上的造化规则之法吧。萧炎、灵动、沐尘、花仙子、云韵，他们身为大道主神，已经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压迫感。这种压迫感让他们感到极其危险，只要对方的意念一动，就会彻底的引动这里的造化规则之法，让他们这些大道主神无处可逃，甚至直接随着规则之法的引动，生与灭就是那一瞬间。不愧是无上的传承者，一眼就能够感应出这里的造化规则之法。没错，这里的一切都是神皇尊上所创造而出，而这里的天地也是独属于神皇尊上的专属世界。在神君王为萧炎他们解释之后，后者们的脸上再也抑制不住心中的震惊与对造化极限主神的一种敬畏。造化的力量比起大道更为的玄奥无尽，而想要突破登临造化之境更是难上加难。从神奇联盟的盟主和丹神塔塔主这两位当初的大道极限主神，在突破造化之境时遇到的困难程度是他们都无法想象的。虽然在最后他们两位以不同的方式去再一次突破造化主神的桎梏，都是付出了不少的时间和代价，所以即便是萧炎、灵动、沐尘，他们都是无上传承者，想要从大道之境突破到造化之境，也相对来说并不那么容易。萧炎他们的脚步在光洁如镜的广场地面上投下细长的身影，每一步都显得格外的沉重。他们在三大君王的带领下来到了大宫殿的正大门之前，旋即三大君王的身躯笔直，单膝跪地，他们的声音合而为一，
恭敬地传达着对神皇尊上的尊崇与敬意，并且空气中都弥漫着一种无形的压力，仿佛连呼吸都变得无比的凝重。神皇尊上，我们把他们都带过来。三大君王的话语刚落，大宫殿深处便是传来一声低沉而有力的回响之声。好，你们把他们都进来吧。这道声音虽不震耳欲聋，却在每个字句间蕴含着不容置疑的威严与力量，令在场的每一个人都能感受到那股似乎能直接触及神魂深处的绝对震撼。萧炎、灵动、沐尘等人只觉得一股无形的规则之力随着神皇尊上的声音在空气中波动，他们仿佛能看到这道声音在空中勾勒出一幅幅无形的图案，每一道图案都蕴含着来自造化玄奥的能量。这场景让萧炎他们心中的震惊和敬畏如同潮水般汹涌澎湃，他们深深地感受到了这方皇国之主神皇尊上的强大，那是超越了他们理解范畴的层次领域。在得到神皇尊上的回应后，三大君王缓缓支起身体，然后转身看向萧炎他们一众人道：你们都跟我们进来吧，神皇尊上已经等候多时了。三大君王引领着萧炎、灵动、沐尘和花仙子一众人步入了这座充满神秘与庄严的大宫殿，萧炎他们紧随其后，心中充满了对那位皇国之主的神皇尊上感到十分的好奇与期待。随着三大君王的引领，那扇镶嵌着复杂符文的大门也缓缓地自动被开启，仿佛是历史的长河在这一刻汇聚，为他们铺开了一条通往未知的道路。萧炎、灵动、沐尘等人的步伐凝重而坚定，心中充满了对未知的好奇与敬畏。毕竟这里可是当年9大界最强战力的那位神皇尊上的大宫殿。当他们跨过这扇大门之后，眼前的景象让他们众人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这哪里是他们刚刚所见的大宫殿，取而代之的是一片璀璨至极的大世界，上方星辰点缀其间，一轮太阳高挂其中。这里仿佛就是一方独特的大世界，同时也是与大宫殿之外的世界分隔而开的存在。这是大宫殿的内部空间，但这望不到边际的空间怎么可能是一个大宫殿能够装得下的？众人的内心感到一股强烈的震撼，他们的心情如同潮水般汹涌澎湃，既激动又困惑。在这方璀璨大世界中的空气中弥漫着一种神圣而古老的强大气息，仿佛诉说着千万年的故事。这里既非富丽堂皇的宫廷，也非宁静雅致的内宅，巨大的空间内错落有致地分布着奇形怪状的建筑，它们似乎是由无数条扭曲的几何线条构成，既现代又古老。光影在这个空间中游走，时而明亮耀眼，时而暗淡如梦。而且这里面还有着数座神之大陆坐落于此，这里有陆地，有海洋，有连绵不绝的山脉，也有着万物生命的气息。同时空气中弥漫着一种奇异的芳香，那是由未知植物散发出的幽香，与大宫殿之外皇国中的其他植物气味截然不同。萧炎、灵动、沐尘、花仙子、云韵等丹神塔一众人不禁深吸一口气，那香气沁入肺腑，让人感到心旷神怡。他们的脚步在青石板上发出清脆的响声，伴随着自己的心跳声，一步步探索这个未知的大世界领域。在一些巨大的建筑墙壁上挂着一些精致的画作，但它们不是静止的图像，而是如同活生生的场景在他们的惊骇中上演。画面中的一些人物会偶尔侧目，似乎在观察着一些不速之客。众人的目光在一幅描绘着山川河流的画面上停留，那水面上泛起的涟漪竟真的随风摇曳，令人难以置信。越往深处走去，环境愈加离奇，有时他们仿佛置身于一片迷雾之中，四周朦胧不清，有时又好像行走在云端，脚下是飘渺的云海。在这座大宫殿内的每一个角落都透露出一种超脱现实的魔法一般，让人心生敬畏之色。这股玄奥的感觉是远远超脱于大道之上的存在。除了萧炎他们，内塔之主和10大神长老经历过无数阅历的老者也同样露出惊骇欲绝的表情，他们的呼吸变得急促，窃窃私语中充满了对这超凡脱俗之境的惊叹。没有人能够用言语准确地描述眼前所见，这是对感官的一次强烈冲击，是对想象力的一次极限挑战与认知。这一方独特的大世界，即便是刚登临造化之境的塔主大人都绝对是做不到的。或许这样的一个独特大世界应该是属于造化极限主神的一种代表性的标志，同时也是属于造化极限者的领域。然而三大君王也没有因为众人的惊异而去打断他们的此时的思绪感官，他们3位的目光平静如水，仿佛这里的一切在他们眼中不过是寻常之事，已经见怪不怪了。